Hello，大家好，我叫杨茂竹。然后呢，我想分享一下，今天我在大师的课堂上学习到的东西。然后首先分享的第一个是，当然还有昨天的。然后因为我是把昨天的内容也是放到了今天课上，做了一个小的练习。师傅讲说，如果我们可以在饥饿、性欲、愤怒、昏睡的状态下去唱。你提亚南达帕拉玛什乌汉的话，就会去发现我们内在更多深层次的不圆满，或者我们限制性的模式。然后我这两天有一个现象，就是我非常非常的饿，就是我吃的东西呢，就是我的小包子是非常小的，就是不是小包子那个叫豆沙包是这么大的。然后我吃了两个，我就觉得很撑挺。所以呢，吃饭是撑挺的，不吃饭是非常饿的，然后很神奇。然后我们的翻译的一个小妹妹就发了一个上师讲过的一个课，上师说，当你在饥饿的状态下的时候，你不要吃饭，你去坐在那里打坐，然后并且哼唱马哈瓦提亚。哎，我就在想，这个信息应该是给我的。然后我就在上课的时候坐在那里，因为我在上课嘛，不可能坐在那儿冥想，但是我心里默念嗡尼提亚南达帕拉玛什乌哈。当时的感觉就是我要炸了，我要饿炸了，我现在需要起来吃点东西。然后，但是我又觉得不不不，起不来，起不来，下面有老师。然后我说饿炸了，饿炸了，饿炸了。后来我就自己说不不不，起不起，起不来，起不来，下面有老师，就是这样循环到后来我就快大家中途下课时间，我就跟自己说去吃饭吧。后来我就说我就试这一次，其实挨一顿饿并没有什么，我就试这一次。然后我真的就坐在那儿冥想。我坐在那冥想的时候，我看到的是 David 女神画现的，马哈嘎里，就是那个舌头很长，然后特别凶狠的，然后拿了一个弯刀一样，然后他就冲着我，然后伸出他那个舌头，但是我并没有觉得我害怕或者我做错了什么事儿，我当时的唯一的感觉是，我体内的什么东西消失了。就像是你深层次的东西消失了，然后他很愤怒的在我的胃部不断的就是去，也不能说是跳舞，我也不知道在做什么。然后我就体验，我只是闭上眼睛体验，然后我是看到身体有一层什么东西就这样脱落了，然后之后他好像就展现了很，也看不出来欢喜，因为他的舌头很长，我也。不知道他是欢喜还是不欢喜，但我就觉得好像他做完了一件事情，然后他就在胃部不断的去燃烧，到现在也没有离开过我的身体，因为我确实在食物上是不圆满的，然后总是在做超越饮食的时候是非常非常想吃东西的，是坚持不到21天的。但是这一次的饥饿体验确实给我带来一个不一样的体验，并不是因为我看见了女神，我从更深层次的明白超越饮食的这个方法是在做什么。它是通过燃烧了你的胃火，然后给你一定的力量。所以在我今天上师点化的时候，我的意志力是在胃部，是因为胃部它有很大的执行力，它是可以帮助你人生做一个正确决定的一个位置。它是显化了你的办事情的效率，然后执行力、意志力和提高力。这是我第一个感悟，就是我把这两天的课串到一起了。第二个感悟是那个昏睡。昏睡也是我的一个不圆满的状态，有的时候我会挺不住，挺不住的时候我会站起来，但有时候还是会挺不住，挺不住。今天我就跟我自己说，也是同样的话，我就试这一次，就是我不睡觉，我就把眼睛睁着，我躺着我也不睡，也要睁着，然后或者说我就是不睡觉。然后我今天也确实做到了，并且我还是用同样的方法。我记得当我困的时候，我的眼睛就已经开始上下打嗝的时候，我就坐在这儿。然后我就哼唱嗡尼提亚南达帕拉玛什乌哈，然后这个是没有什么也是算分享吧。我只是看到了我小的时候的业力，就是因为学习成绩什么的，然后家里人的教育方式都是比较严厉的或者是责骂的，导致我会觉得那我既然做不好，我就睡觉吧。所以睡觉变成了一件好像我做不好的事情，然后我就去睡觉。我并不是说我多有需要睡觉，然后呢，还有就是给大家分享色欲，可能你们会对这个话题觉得有点害羞，但是我体验到的并不是那种色情的东西，反而是另一个很深层次的东西。我那个时候是出于了我这个年纪的好奇心，我非常想知道师傅就是我在去想色欲的时候，我哼唱马哈瓦提亚，在师傅的内心是怎么想的？就是，我就在想，哎，
他在他那个世界是怎么看的？非常好奇。然后我就在上课的时候一边听课，然后一边脑袋去想，比方以前看过的一些小说啊，看过的一些画面啊，非常的神奇。一开始确实那个画面很清楚，然后呢，我就继续哼唱哦，那天兰达帕拉玛什乌哈。这时候呢，我发觉，如果当我们在有色情的情况下，你不去跟你的另一半有任何一个行动，而是把它当成纯粹的原始的性能量。我不知道这个跟印度教其他宗教的性力派的学说有什么，因为我没有学过。但是我能清楚地感受到那种纯粹的昆达里尼能量，是你在性欲之中才会有的。所以一个人有性欲，不要觉得羞愧，那说明你昆达里尼的能量是非常非常旺盛的。因为以前我是非常羞涩去谈这个的，然后我就会觉得这个是一种可耻的。那当我看到如果你没有色情的一个片段，而是非常纯粹的，使用你这个能量的时候，你的这个昆达里尼的能量会震开你的脉轮。然后这个是我体验到的。然后这个体验呢，我也确实从那个一个就是以前有一个法门，然后就是药师佛讲的法门。我在想，哇，这个好神奇呀，怎么会双重体验呢？然后就这个是想要分享的，希望大家能去利用这个方式去帮助自己的昆达里尼打开得更好。然后你可以觉得我说的不是实话，但是这个绝对是有资料的，就是药师佛本愿经，药师佛的法门当中就是有一个，当你有原始的性能量的时候，你不去想色情，你就会把它利用上。而我只是透过上师的玛哈瓦提亚。感受到这一点，就是双重就可以印证这个我们的昆达里尼能量是非常神奇的。然后还有就是愤怒，我不知道是不是上师故意给我显化了这个四个课题。我其实是没有愤怒的，就是我已经有4年了，其实不怎么生气的。哎，可是今天早上奇了个怪了，我还跟我朋友说，我说我怎么了？我肚子里一堆火，但是我并不觉得这个火需要我去。跟人家吵架或者骂人，只是肚子里有一堆气。我说，难道是我不吃饭给自己饿抽抽了？我朋友说，我也搞不懂，不知道。我想那怎么办？我又哼唱嗡尼天南达帕拉玛什乌哈。然后我在这个哼唱的过程当中，发现这个愤怒，它可以变成一种显化能力。比方说，当我想要某一个东西的时候，我没有得到，但这个不是那种。执着，我不知道怎么去区分，因为这个只是我的一个体验。然后我是看到了那个愤怒的能量可以帮助我更高的去显化某一样东西，快速的实现到我身边。比方说，我今天早上非常愤怒的说，我必须在金钱上圆满，我必须就是有几样我特别在意的事儿，我就能说，我必须这样，而且我很愤怒的在说，我必须必须必须。必须然后我就有点任性的说，我不管，我不管，不管。然后我就开始嗡尼天南达帕拉玛什乌哈。结果今天就有几个征兆，就要实现的征兆，而且还有一个征兆就是我睡眠这个征兆，就是我今天真的一点觉都没睡，从上课到现在一个觉都没有睡。然后这个是我想给大家分享的，还有一个就是今天上师讲的这个，我也当场就做了。他说，如果我们是有能力去改变过去和未来的，并且我们要知道过去和未来是连成一条线的，我在想，那我就当场做这个实验。他一边讲，我就一边做，去做那个圆满。然后我清楚的看到了，比方说过去我曾经认为这个人是伤害我的，他这种想法是非常无理的，他是个什么样子的。然后我的脑海中有了一个构想，定义，我的一个评判。的时候，然后我就不断的跟这个人心中有圆满的时候，我发现我突然想起一件事儿，我记着我不能说具体的啊，因为这个不太好，就是有一件事情是这样发生，我去回想到那段过去的时候，确实，这个人有一天给我打电话，就跟我说，我觉得这件事情是我做的有点，不对，而我回答他的竟然是啊，没有关系，我可能也没有注意到，哎，我在想，这不就是我改变的过去吗？但是这件事情是发生在6、7年前，哎，我就很有体验，我的现在正在改变我的过去。然后这个我打算可能最近下课完了之后，如果我非常有精力的话，我还是打算再试看过去的不圆满这些又怎么的去。然后还有今天超能力显化，今天超能力显化呢，我是显化出水，就是水从桌子上出现的。我特别特别开心，就跟别人显化钻石是一样的开心。但是呢，我今天第二张显化是非常不顺利的，因为是我是在显化我的砂糖，从我的那个小瓶子里到
大瓶子里，或者从我大瓶子里的水到砂糖里，然后显化不出来的时候，我就问师傅，我怎么会显化不出来呢？我今天成功了一次啊，我怎么显化不出来呢？然后我就开始怀疑了，我就开始找我的桌子，哎呀，桌布的这个地方它坏了，是不是漏水了？我不知道啊。然后我就开始摸我的水瓶子，然后摸我各种的，就是只要有水的地方，我发现并没有水，那我还是非常的怀疑，我就在想，完了，这不就是在撒谎吗？我明明没有显化出来，我就说了，然后内心就会有一种说不上来的复杂情绪。然后我到现在第二把也没有显化出来，但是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可能尽管很多人都说我们的自我怀疑是毁灭我们的，然后或者是怎么样子的，可能只有体验的人才会去相信。但我也希望很真诚的去分享这个，就像其实前段时间我根本就不想分享，马开拉塞给我发，然后大家也问，但最近我想分享的是我还有另一个体验，然后我并不是。宣传什么？这个是我真实的体验。有一个体验就是，当我故意说不，我就不分享，我就拒绝，然后我就很任性，然后我发现我的能量是关注的。然后当我跟我自己说，我今天分享一个小的，我今天学了什么？哎，这个可以分享。然后我发现我能量是打开的。然后我就这样反复的做了3次。然后我就发现，哦，原来分享的体验是，当我们去愿意分享或者利他的时候，它打开了我们内心的世界和空间。然后还有一点，这个是我必须要说实话的。以前马开拉萨吧，天天说，我以前上课的时候，就这个催眠我是，莲花族非常的好，你要供奉莲花族，莲花族就是你来到大师身边的礼物。我当时心里就说，我有钱我不就交了吗？你老磨磨唧唧的干什么？因为当时就他一个人工作，然后他老磨叽，我真的是很烦，我就烦死他了都要。但是我又觉得，你说他也用不着钱，他也不是要我钱那个人，上师呢连金子都能吐，你说他拿我钱干什么呢？我就安慰我自己啊，可能是我不圆满，我不圆满，然后我就忍着，然后我就不圆满。当然后来我发现其实确实跟金钱我不圆满，还有一点是。我这个人就是非常想要体验现实，如果体验不到现实，我就会觉得，它不是真的，它可能是假的，就是体验不到这个东西，我就觉得没有科学论证，我不相信那种感觉，因为我也是从小到大受过教育的，包括我到现在也在念书。然后我在做了一次莲花族供奉的时候，也是 Kitty 姐说了一句话，所以我特别感谢她，她说。他做莲花做好激动啊，反正他也不知道为什么他就哭。我在想，哎呀，那就是你情感太脆弱。然后，但是我真的非常认真聆听他每一句话，我没有对他有任何意见。他说什么我都在那儿听，他说什么我都坐在那儿学。然后来他就说，你要盯着上师看呐，你要感受啊，你要瞅着。我上次也供奉过一次莲花座，我没有瞅，我就是觉得我就是想谢谢师傅，所以师傅给不给无所谓，就是一份感恩嘛，谢谢就可以了，他给就给，不给拉倒了，我没有瞅去瞅过那个莲花座。然后这是第一次我坐在教室里瞅，我是直接看到了一个景象，就是我内在的空间被打开，然后它会有一个回路的感觉。我不知道去怎么形容这种回，我可以这样清晰的回，比方说师傅在，那个叫什么，我不太记得了，好像先供花又怎么样的那个过程，就是你会有一种你在庆祝你自己，你在供奉你自己，然后这是第一个我当时看到的景象，第二个就是那个能量是回流的，比方说他说供衣服，然后怎么样，然后供米怎么样，当然我也听不懂梵文，我瞬间看到那种热量回流。打开了我的内在，然后我就明白马开耶拉萨说那句话：“师傅让你供奉莲花族，不是为了让你的钱，是让你的不圆满。”然后这个是我想分享，因为他的方式确实很硬。但是我今天再给大家分享一个，我其实也蛮侧面的，因为我不喜欢拍马屁啊，我蛮侧面的去会感谢马开耶拉萨。为什么呢？因为他的那个方式就是，我不管，我就扑哧你，我不管你好不好受，大师就是对的，你们就是错的，你就是玛雅，你们都不清醒，然后就狂狂狂一阵说，然后来我就很感谢他的原因是因为他的一个反向作用力，虽然那个时候我并不高兴，但确实因为他的反向作用力，我被迫逼迫自己去看内在的很多东西，所以我并不是向他说话，他也不知道我今天有这段录像，所以我希望大家也可以有我这样体验的时候，看到每一个好像看似是一个坏人在我们身边的时候，也许他是一个菩萨在我们身边，这是我的体验，然后也能，我就是想分享给大家，然后希望大家。可以感受一些东西的，就从我体验当中得到的一些东西吧。
然后今天的分享呢，就是这些。然后也谢谢每一个小伙伴的聆听，然后也祝福每一个人在现实生活中心想事成，得到爱、喜悦、丰盛和圆满。然后谢谢。